中戏北影等表演艺术名校，从而走上明星的道路。而在最近，有网友找出了20多年前赵薇、章子怡参加中戏艺考的录像，惊喜地发现两人的缘分。录像的内容是在1996年的中央戏剧学院表演系的招生考试现场。 当时，眉眼之中已经有演员气派的梅婷率先走到镜头前做了自我介绍：“我的考号是801，我叫梅婷。”而在隔了几位考生之后，就是赵薇。只见那时尚显青涩的赵薇走到镜头前做起了自我介绍，考号860，姓名赵薇，紧随赵薇之后的就是章子怡，她的考号是861。两人在同一考场考试，考号也紧紧相连。如果不是赵薇当年拿到了北影第一， 选择去了北京电影学院，那么两人或许会成为同班同学。面对20多年前如此神奇的缘分，网友们纷纷评论：赵薇和章子怡不同风格的好看。20多年过去了，演艺圈新生代明星长得都差不多，章子怡头也。